有请黄子韬。比较出乎我意料吧，因为我以为是四个人里面比较不会跳舞的。有请韩庚。真的很棒，我没有动摇我胜利所有想法。有请罗志祥。比我想象当中要厉害很多很多，动作的干净利落，真的没有话说。接下来，你们将有五分钟的时间做出选择，进行你们首轮考核。是易烊千玺的街区吗？优势的话，可能就是年纪比较小，那可能劣势也是我年纪最小，就第一眼就直接瞧不上了就。还是黄子韬的街区。不管多少人选，我觉得其实只要有一个人选，我觉得也值得。是韩庚的街区吗？我觉得最高应该是小猪吧。还是罗志祥的街区。如果我是选手，我会来找罗志祥。五分钟给你们做出选择或者更改。我选人的时候特别紧张，我先跑到了易烊千玺那儿，我想了一下，不对啊，我怕他看不懂。
大秀之后，然后我觉得黄子韬这个人比较真实，所以我就选择了他。之前说我死都不会选择易烊千玺，结果我今天就选择他了，有一点打自己脸。你一开始选的就是韩庚吗？没有，黄子韬。我想一下，感觉韩庚应该很不错，就换了吗？倒计时现在开始。拜托，不要打脸啊！期待吗？期待。第四是我们。好，第一是我们。好，那我知道了。你的标准是90。哦，那还好。选你的总共有128位。哇哦，这压力更大了。78。啊。这不是最少的吗？七十九、七十八个。